孩子要家长理解自己，但是客观的来讲，家长在外头打拼呢，那也不容易呀。接下来有一段视频就感动了很多人。一个普通的搬运工，为了生活，一次一次背负起沉重的物件，用肩膀扛起家庭的重担呢。没有电梯，只是狭窄的楼道。为了不磕碰冰箱，这位中年汉子只有将腰弯得更低，小心翼翼拾级而上。你们还好吗？听说有人已成家，有人还浪迹天涯。岁月时光燃烧着青春年华，听着忘情水长大，看着偶像都变了。要为所有凭自己劳动挣钱的人点赞。很多子女呢，这个说的不好听啊，今儿要个包，明儿要个口红，后天要换个手机，那些东西哪儿来的？都是爹妈这样一点一点换来的，是有人替你负重前行啊，所以也要体谅自己父母的付出和不容易。